在收获丝瓜纤维时，农民首先挑选成熟的丝瓜，通过轻轻敲打并剥去外皮，露出内部纤维状结构，随后将纤维浸泡冲洗，去除杂质、籽粒和天然气味。经初步晾晒后运输至加工厂，在工厂中，工人会彻底清除残留的籽粒和中心多余纤维，仅保留主体纤维网络。经过深度清洁的丝瓜纤维需2次晾晒，直至达到理想干燥度，以增强其抗污性、耐用性和柔韧性。完全干燥后，纤维材料经过压平处理，通过成型机械加工，再使用缝纫机编织成垫状成品。该过程需精密操作，以确保成品兼具实用性与美观度。这种天然丝瓜垫在烹饪领域常用于垫衬传统馒头蒸制，既能防止粘连，又能保持馒头形状与风味。此外，凭借环保特性，丝瓜制品还广泛应用于洗浴搓背、洗碗清洁及装饰艺术等多个领域，展现出多功能的实用价值。别忘了，丝瓜络还具有不可小觑的药用价值，请翻看前面的视频。